汽車渡海碼頭，寒意深入我們的骨骼，整天在多塵的路上，推開奔馳的窗，只見城市的晚綠無聲。一個下午做許多徒勞的差事，在柏油的街道找尋泥土，他的眼睛黑如回舌，沉默在靜靜吐煙。對岸輪胎廠的火災冒出漫天飄飄，眾人的煩躁化為黑雲，情感節省電力，我們歌唱的白日將一一逝去，將一一逝去。親近海的肌膚，油污上有彩虹，高樓彈影在上面，巍峨晃蕩不定。圓碎玻璃的痕跡，就一段冷涼的路來到這裡。路牌指向秀色的空油管，只有煙和焦焦的氣味，看不見紅紅的火。逼窄的天橋的庇蔭下，來自各方的車子在這裡待讀。我自己的電話都不太記得，有沒有打錯電話的？有有還答你有，真的錯得很緊要。得了，好，這首詩 Hello 我不懂字喎，穿你知道嗎？穿著木是 OK。穿著嚟緊啦，穿著木屐，穿著木屐穿過樓梯街，我和影子穿著木屐穿過歲月。我的竹籮跟我的竹籮說話，我說歲月是衣裳，竹日子曬出芬芳，曬出芬香，衣裳竹。我說記憶是把剪刀，磨教剪餐刀，把一切剪出一个朦胧的轮廓。说话的时候，月亮在我身边徘徊，跳飞机的时候，影子为我凌乱。穿上一双木屐，一切便都穿上了。穿著樓梯街，我穿的木屐掉了，木屐應該失去一雙木屐，一切便都失去了。穿過樓梯街，不覺中了高飛盡，高樓建起來，秋雲暗了幾重。我蹲下在石級上摸索我的影子，汽車像隆隆聲中，好像見你的聲音，好像說那時花開一十一。說話斷續破碎，我逐漸聽不明白，不知何不可跟失去的聲音相約。明朝有意穿著木屐再回來。我們追隨時尚，步步向前，又好似步步走回過去，熱帶森林的闊熱，又陰鬱的藤蔓隨一個女子走過而擺動，形成一種新的花朵，並沒有什麼特別的含義，流動同體上浮現的花瓣，慾望的轉折處，彪悍動物的花瓣，每個人以奇怪的方式表達或者隱藏自己。古中國的寶塔，折成數節，
我如何为你剪裁模糊的明天，一个人走前去寻找一块布，更舒适更自然，更能显示他自己，他的需要哦，他注视的东西化为碎片，万花筒里不断游移变化的图案，微妙地随着远转的顾盼引向更多自己以外的东西，凌乱的捕了 他人注视的目光，交叉编织出新的外衣里外，对自己的厌恶与沉迷在挫折中的生长，躯体想改变却不知自己需要什么。我们走过布满布料的老街道，一半是游戏的心情，另一半说不清楚，把换沙的蝉薄与透明棉布边拉摸索的时候，粗糙的拥抱紧束着发育的身体，飘引的鞋尖，诱惑的衣领，唉，尽是陈旧的衣着，层层叠印了别人图案的花布，那么多酸瘦的抒情性爱的暗示，你要不要披在身上？我相信重新剪裁，眼前就只有这些东西，能做成一件新的衣裳，穿成合身。喂，完了。